本节目由 AI 陪伴您的喜临门独家冠名播出。来吧，公布吧。什么5个年兽，5个年兽。哎，这样吧，请我们就是那个年兽到舞台中为大家独舞一曲，我就纯纯想跳舞，好不好？独舞一支，来吧，到时候看谁往前走，谁就是年兽了。列车的终点站，起音乐。旺港，下一站係本次列車嘅終點站。幹嘛？程序。幹嘛？程序。扭屁股，还没开始动。真的在拍子上啊！真的在拍子上。真的在拍子上啊！要做的那个年兽，它是需要配上，比如说撅嘴，就是花手配撅嘴才是它完整动作。我们光做花手是没关系的。花手十撅嘴。那谁是呢？你吧。我容易被猜着。不是，你不太容易，因为你每次跳这个舞表情很多。这个给我掐了。Double kill, triple kill, quadra kill, penta kill。我想解释一下，那个转圈逆着转，是我每一次跳都这么转，误导我们。哦，这习惯了，前面也是这样。对，我习惯了，之前也这样，只是大家没有在乎过我那个时候，没有关系。以后一来要都给我动作都给我调标准点，不准转错，不准转错。以后一来要严格要求，一来要跳那么多遍了还跳错，不准转错。哇，祝许丹你剪的？啊，我剪的。哇塞，哪个？哇！送我的祝福，马年到，祝福到，心想事成，好运到。2队队员轮流给对方指定成员送祝福，接受祝福的人需在1分钟内让祝福语变成现实。来吧，来吧，祝叶姐喜提影后。哇！哦呦！付航和徐志胜2个都是脱口秀演员，希望他们新的一年惺惺相惜。开吃，来开吃了。哎呀，好辣，好辣！吃什么那么辣？因为我们现在在湘西，2个星星在湘西，吃的很辣。哦，谢谢评，祝2026年什么都好。祝祝说这个最好演了。神仙。哦，马，都，好哇！耶！祝周琦跟志胜旗鼓相当。哎，怎么跪下了？旗鼓相当，我是鼓相当。脱口秀的瓶颈期就是从这里开始的吧？勋哥，我祝你火力全开。我们那是划拳嘛？火力全5，火力全10，火力全开，火力全开。这个我真的觉得有点那个。火力全太炸了，火力全。可盈，我再送你一个祝福好不好？毕竟是新年到了嘛，我送你个新年祝福，祝你新的一年天天有人陪，永远不孤单。这不立马就能实现吗？我有华为 nova 15 Ultra 好搭子，我的好搭子好看又好搭。那我呢？我不是你的好搭子吗？你必须是啊，你是带感的好搭子。那必须的，看看我的，我也有华为 nova 15 Ultra， 这带感率潮不潮？感觉这个拍照片，你看，新年的那种感觉，太潮了，太酷了。朋友们，我们现在写联，贴东西，布置房间，来点开心的气氛，好不好？贴窗帘。咱们干活啊！
这样，这个人一点，再一点。你帮我看我这两边合不合得上？你这得高一点呀，差不多。哥哥，我想切到那上面来了。军哥都不带点角的。哥，你抠下来了吗？为什么我抠不下来？我抠不下来，我也抠不下来。哎呀，这我怎么撕不下来呀？这是我的问题吗？慢慢撕，没事。就不用胶，这就是那张贴。啊。没事儿，哥哥，我的哥哥，没事儿，哥哥。咱俩到底是在干嘛？吃饭了，走吧。走，朋友们，接下来我们吃饭去。来了，哇，开饭！哇，放在这儿呢啊。好了，你先吃一个好吃吗？啥呀？哇，我们是不是在微博上发了一个投票？微博网友投票，想让咱们吃的一道年夜菜。来吧，谢谢微博网友，谢谢微博网友。哦，不会是佛跳墙吧？来吧，来揭盖，揭盖，起。哇，姜母鸭！姜母鸭哎，就是想吃这个。这是厦门特产，真不错，真不错。谢谢微博网友。和我们一边吃着一边还可以玩个小游戏。什么小游戏啊？小盲盒里面会有各种各样的小问题，每人抽一个问题，可以简单的回答一下，好不好？好。传递一下。我这个比较好，说过年会和亲戚一起看你的剧、电影或者是综艺吗？会吧？会啊。我没有，我不会。啊，但真的扛不住的。就是我家里一般就大年初一是春晚，其他的时候全是我的综艺，就一个一个点，一直放，反复放，重复放。我爷爷老好笑了，我爷爷因为老看我跟梦姐唱歌嘛，说我看你老跟那个孟子义一块儿唱歌，他是个歌唱家。平时他们也会看，他们如果看到片段什么的，他们还要转发到家族群，就是日常就是喜欢，很喜欢搜，对，狂搜。以前13年左右吧，有一个美食节目，以前是我在录，后来就是没有再用我录嘛，那个节目还在录，就有一个号在那个节目的每一条微博下面，没有杨迪我不看，就有杨迪最好看，一查我爸。真的，每一条短视频，但凡我的，我都看得到我家里人的点赞。你知道，就是以前我不是经常就是演一个类型嘛，要不就是性感啊，要不就是职业属性比较特别。我妈特别发自肺腑，哎，宝贝，你现在戏演的真好。我说，哎，谢谢嘛。她说那个，那你以后能不能少演一点那种灯红酒绿的角色？我妈也在网上实时监督着我。监督。有一次我没有赶上飞机，然后我就是在改签的时候，我妈就一个电话打过来了，让你早点出门，你不出，你没赶上飞机吧？就是这样说。然后我说，哎，妈妈你怎么知道？她说我看到了，刷到路透了。对我妈天天就是没事就搜我名刷我。我觉得咱们爸爸妈妈或者是家长都是这样吧。对。分享一个过年期间被迫营业的小故事。我是那个主动演，什么时候演节目啊？什么时候演节目啊？主动就摇，一回去，主动就依赖摇。关键他不只会一种，他起码能表现10个段子。半壁江山楼，一个在那表演节目，叔叔阿姨都在那说，哎，换一个，这个看过，换一个，哎，再来，这个好，这个好，点个赞。但是脱口秀会不会啊？说起来说一段，这个会，真会啊！你会说一段吗？我说那个一般比较贵，受经济钱，受经济钱，就为节目创作都来不及，实在没有功夫为亲戚再创作段子了。周琦呢？周琦会演吧？小时候让唱歌跳舞，主动型，不主动，特别害羞，钻被窝的那种。你是那种佯装害羞，哎呀好，我们来一个，还是真的害羞？他说这样，哎呀，我不唱，吐鲁番的葡萄熟了，继续。
如果带一个圈内好友回家过年，你选谁？理由是啥？我知道你要选谁了，我已经知道了，你肯定选智胜，因为他能跟你家里人说脱口秀。哎，我就不表演，刚刚说完不表演。贵主要是。但你肯定会为你爱的王哥表演。行吧，今年就带你回去，好不好？而且你还将就他了，我的妈！那我就来讲一讲我的这个问题吧。家里人会催婚吗？你会如何应对家长的催婚？哇，这个真是噩梦。说实话，我20岁的时候催了。我20岁，反而现在没人敢，因为我的应对方法就是我喜欢用魔法打败魔法。你也催他婚？你什么时候结婚？你什么时候离？我就是这种人，我真是这种人。真的吗？我就是哎呀，结了婚咋芝麻墙一样，又离，离了又糟。什么意思啊？听不懂。结婚有什么好吗？像你一样结了又离。再有一个，我会发疯。我会直接就是装我听不懂，然后在原地就是那种。什么？发疯。尖叫。没必要，没必要。那他们一定会私下讨论，这孩子肯定是情感上已经受伤了，受到伤害了。如果小孩情感不受伤害，不可能有这样的反应。他们什么都不问了，但他们什么都猜，什么都敢说，什么都。但是好处就是从此以后再也没有亲戚敢问你了。我怕再也没有亲戚了。好吧。这个之前广智那个段子老好笑了，广智说现在有人催婚，广智说我现在是个 idol， 不能结婚。家里人会笑吗？不会，他们会倒追，就是因为我也用过这个，给我爸妈说过，我妈说咱偷偷结，不让人知道就行了，可吓人了。挺跟上潮流还。我那天刷那个短视频，他这样做的哈，就是哎呦，你现在那个不结婚，以后老了怎么办哦？像你这样到处问，好凶啊！好，下一个，柱吃完了，柱再漱口，漱口。好了，最后的收尾工作。柱为了说这个都开始补妆了，都开始补妆了。哎，柱在这好，亲戚问你什么问题？你什么时候结婚？等会儿，你收入多少啊？不好意思，我要抹口红。过年回家有没有？等会儿。现在补都补完了，你太厉害了。柱 OK 了。你小时候的压岁钱最后都去哪儿了？哇哦，去我妈兜里。没有，我妈说存着，反正以后都是你的钱。帮我存起来了，存折上是我的名字，但密码只有他们知道。哎，但是我爸妈是不一样的，就是我从小的钱，我妈就说给孩子的就是给孩子的。有这么好？你这让我们好嫉妒呀！真的好羡慕。然后就会带我去超市买他爱吃的，然后买家里的日用品，买了一个电冰箱。你妈不会给你算，她也给了对方孩子800？不会。哦，对，这个我会算。哦，会算，真会算。他会说，你看啊，今天你拿这个钱哈，你拿800对吧？我还还人家800了对吧？这抵消了是吧？对呀，都给我算这些，怎么？就是像大勋刚才说，我妈说这都是交换的事儿，根本不是压岁钱。我说妈，这是交换，给我妈开始数啊，我出去多少，你出去多少，你还欠我200，我说。过完年最后还欠200红包钱，还亏200。小时候对过年最执念的一件事是什么？穿新衣服。对，是不是每个小孩过年就必要买套新衣服？提前一段时间买完，然后天天想穿，然后说不行，还把它锁起来。对。啊，那我怎么没有这种感觉？
而且我是从袜子、内裤一直从里到外全部都要新的。但凡有一点不是新的，我心里面就会有一种不舒服。如果有头发，连皮绳都要新的，全部都要新的。说完好伤心呢。我爸妈从小到底怎么抚养的我？穿啥？那你穿啥呢？穿他们的衣服。会换一身什么内裤什么的，袜子什么的，衣服没说要换。以后我如果有幸当父母，我就这样给他从头到尾，从里到外全是新的。新年新气象。什么时候觉得自己长大了？就是有一年过年的时候，我就没有劲头子开始买新衣服了。我说，哎，我怎么一点都对买新衣服没有欲望？我就说，我要长大。我也是发现，我妈不主动给我买新衣服了，你就觉得也长大了。对。但你们平时回去还会跟父母聊天吗？聊啊，我回去跟我妈、爸他们能聊到晚上2、3点钟。那是因为你爱唠。对，我爸妈也爱唠。我爸有时候洗脚，就12点开始洗脚，那个脚一直搭那个洗脚盆上也不放，然后就在那唠1个多小时，水都凉了，一直在那添水。哎呀，我那时候去成都考表演，他应该也爱聊。就是我回去以后就要给我妈讲我从成都回来的那些奇闻异事。我妈说今天先别讲，明天亲戚朋友来了一起讲。迪哥，咱俩一块过年吧，咱俩倒个拍儿。不是，你俩要倒完班，这家里人没法活了。你俩倒班了，家里24小时干，24小时听。印象比较深刻的，可能就是我刚大学毕业那会儿，然后比如说刚接着一个戏，晚上在横店拍，说我爸我妈就说来看我过年的时候，特别感动的就是。晚上回去，其实我爸妈就是已经在饭店买好了饭，全打包回来，然后等我吃。哎呦，然后因为他们现在也都退休了，所以有的时候如果他们想来，就是随时都可以随时可以过来。我们会一起去吃饭啊，然后一起比如锻炼啊，一起出去遛弯啊，天天在一起。它不像就是还能聊几个小时，就是但是这种状态对我来说也是非常可贵的。陪伴。对于父母这些而言，你长期的这种陪伴，肯定胜过于你一年年夜饭的时候回来一次。对，你像我们那种晚上，之所以爸妈想跟我们聊到2、3点，那就是因为你回来一次很不容易，他就老想着把这个东西延长再延长嘛。所以我爸不可能跟我聊到3点。对，我爸一般都10点多钟就说我睡了。我说我再玩会儿。我基本都回家过年。最次就大年初1怎么都得回去了。我已经3年没有回家过年。我要不就不接，要不就是那几天肯定回家。对。对于我来说，春节的意义是能跟家人和亲戚全都聚在一起，然后能唯一让我有大概几天时间感受到自己还是小孩。在工作过程之中，大家会把你当成一个成年人嘛，跟家人和亲戚在一起的时候，就短暂的当几天小朋友的那种感觉，还挺开心的。对，唯一的时间能当一会儿小朋友了，尤其跟爸妈在一起。但是我比较特殊的一个情况是，我在外公外婆就是老人的眼里，我是那个很厉害的小孙女。所以呢，就是我反而每年过年回去的时候，我有一点点像在当家长啊。我会说你今年血糖控制一点都不好，我要惩罚你，你要怎么样？好，你很好，那我就奖励你最想要的东西，我就会买给你。开始照顾家里人。对，就是我在长大，我有能力去照顾他们，就他们在我面前变成小孩子。这种感觉的话会是一瞬间让我觉得长大了，然后这也是过年给我的最大的好的意义。是。我有时候看我爷爷奶奶，他们特别盼过年，你知道吗？就是因为不光你要回去，我姑他们家的孩子，就我表哥，他们也会过去。所有人去了之后，都要先给老人打招呼。所以我就觉得，哎呀，过年真的对于老人的意义来说，是比对于我的意义要更多的。他就总感觉在这个节点上，如果有个人缺席或者不回来，他就觉得这个节过得
没那么舒心，就会想没回来的那个。对对对，然后回去之后你就觉得这个年好像对他们来说也是一个很圆满的一个结束和开始。这一年好像这一家人从头到尾都在一起。就那个时候尽可能的回去让爷爷奶奶感受一下这几天儿孙满堂的那种幸福。我真觉得好像过年的时候那种幸福跟平常时候的那种幸福不太一样，对他们来说。我们家就是在家庭群里面算是蛮活跃的，然后聚会也比较频繁。但是呢，每一次聚会完了，我奶奶都会拉着我说：“过年在不在家过？”我听到我想哭。然后呢，可能过几天我们家又聚会了，然后我奶奶又会问我过年在不在家过。拿点纸吧，那儿有。然后不用。然后可能过几天又聚会了，他又会问一遍。我这湿巾行吗？湿巾湿巾是不是把妆弄了？妆很重要，白补了啊。因为就是你隔好几个月的时候，你没有办法给他那个准确的答案，因为有的时候就要进组嘛。我就是哎呀，可能会在家过，然后就反正他每次都会问。是。就是我一讲到一点点让我很触动的东西吧，我就会哭，我就忍不住。就有的时候吵架也是这样，就是我刚要说话就开始哭，那个士气就减弱。对呀，你一哭谁还舍得跟你吵架呀？那其实这样特别好，因为你所有的情绪都能发泄出来，然后都是真的。我就是有点那个控制不住。这个我挺有发言权的，就是你也这样。咱们是泪失禁。哦，泪失禁是吧？就停不了的哭，柔软。我们家就比较相反啊，特点就是大家都不太会表达情感，反而会用搞笑去代替，就是住家的这种情感。因为我从小是姥姥带大的，然后他经常说初8了，你该去上班了。小时候就会说初8了，你该去上学了，你不要在家里闲着，这样不是好孩子。这是他表达的一种方式。然后姥姥长得就是有点胖胖的嘛，然后每次我走的时候其实挺难过的，然后他说走吧小瘦子，然后我跟他说走了胖子，然后就这样，我们就会不会用这个对，哇这个，这个。因为我实在没有办法表达我的情感，越是在我家里人面前，就我很少哭，这也是一种表达。我哭不出来。哭吧，小瘦子，哭。我是每次从机场走的时候，自己有点绷不住，只有我因为我妈送我嘛，就是在安检口送我进去的时候，但是我看到过几次，其实有点那个什么，我自己也有点绷不住，也不知道为什么。对，他就是突然悲从中来，我压下去了好几次要哭的冲动，然后甚至东宇说的时候，那个时候我真的有点难压住，眼睛里面出现画面感了。其实那个是非常非常动人的，可能是独属于中国人的一种对于情感的含蓄的表达，就是克制。我哭不出来。最浓的情感在一些嬉笑间表达完了，基本上我感觉自己情绪喷涌而出的时候，我就会看王哥。哇，这个果然我一转头，眼含热泪。我当时的感受就是别让我太走心的聊这种什么关于过年的事情，怕绷不住，所以最好就少聊这种状况。对，我觉得过年就是意味着一个记忆不断的被加深，尤其当你到了一定年纪了，你有你的未来，比如说你的孩子，还有你的过去，很多逝去的人，然后你变成在中间维系着前面和后面一个传承的一个过程的时候，你会发现就是过年就是一个爱的接力，所以年是一定要大家聚在一起的。我现在觉得，过年就是有希望感很强，就是你那个氛围一到，你就觉得哎呀有希望，就是今年无论怎么样吧，你就觉得到明年什么都会好。就是把不好的事情都放在过去，然后我们开开心心的迎接新的一年。其实过年主要过的就是一个氛围，就有的时候你要说人特别少的地方，你还觉得冷清，很冷清。对，这个确实。
我们一直说年味儿变淡了，我觉得其实不是，年一直都在，只是会过年的人变得少了。你也想知道，过年你到底应该做些什么？所以真的就在这个时候，好像看春晚就成了大家目前唯一还留下来的一个传统。亲爱的观众朋友们，春节好！春节晚会现在开始。想死你们了我！熟悉的旋律响起，温暖的记忆便涌上心头。春晚已是除夕夜最不可或缺的陪伴。避风塘的各位带着最喜庆的记忆，穿越1983到2026，共同酝酿着一场新春惊喜。哎，富豪，我想到一个超赞的点子，你要不要听？不行，我已经完全没力气了，没有电量了，大脑用不了了。别没电呀，我这点子特别好。你饶了我吧！现在在我身上唯一有电的，就是这华为 Watch GT6，它的续航超长。没错，它有21天超长续航，我都戴了好久了，真的不是吹的。当然了，我也感受到了，一瞬间我又充满了力量。华为 Watch GT6超棒！在苍茫的大海上，就是我觉得你读那个苍茫的，就善于利用你的鼻孔。苍茫的大海上，在乌云和大海之间。对。嘿耶哦哦，他那表情，就是你看啊，他是先欠一下，你知道吗？就是你知道吗？他有个那一下，你看，那嘴，就是有这种感觉，你知道吗？就这种感觉，你就这种感觉带的。在世界的舞台跑得比那黑人更快，岁岁年年出人才。好像啊，周琦。看一下我今天有什么节目？有很多节目。Morning， 快来。Hello。请你喝一瓶这个咖啡。谢谢。左3圈，右3圈，脖子扭扭，屁股扭扭，早睡早起，我们来做运动。动动手呀，动动脚呀，请做深呼吸。血液蹦蹦跳跳，我也不会老。冬雨，我们还要排哈。不问花儿为谁开？妹妹何时让我渡过你呀你的河？我叫你下一位。高叶。演不好还演不砸嘛？你的老太太来了。宫廷玉液酒，180一杯。这酒怎么样？你听我给你吹。可以了吗？我们这个没问题。你4个节目是吧？3个，因为要帮你们排，我把我自己的节目删了，不然真演不过来了。感觉特别有意思吧，然后大家玩的都很开心。我们真的在很用心的去准备这件事情，去适应舞台，去感受舞台，能感受到这个过程中所对人的那种要求之高。每个人都非常用心，就非常努力的还原那个角色本来的样子。左3圈，右3圈，脖子扭扭，屁股扭扭。上微博参与周5晚高峰超话集卡，和避风塘一起玩转超话吧。Oh my god！ 这谁啊？我现在就要像费翔老师一样的生活下去，肩膀挺拔。你好，我是费翔，很高兴认识你。戴美瞳了。你好，我是费翔。戴美瞳了，好像啊。你好，来介绍一下你自己。大家好，我是费翔。人看到什么是马驹，马看到什么是人驹。一个。好山楂树哦，对呀，好山楂树。哇，回到楂树了。这个绿马甲。这啥呀？我是高峰哦，这我的包。高峰，包忘拿了。
你好，黎明老师。哦，眼睛倒是很像，眼睛真的很像。咱们还原度真的很高。恭喜发财啊！恭喜发财！恭喜发财！哇，你这个太像了，豪哥。你出去说两秒经典台词。曹云的神赛。哇，老师。杨钰莹老师来了。哇，老师，你这真的是。可以走了，走，来吧。亲爱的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全国各族人民，全世界的中华儿女们，眼前这些熟悉的艺人团队朋友们，以及被节目组拉来凑数的，以及被节目组拉来凑数的现场观众朋友们，大家过年好！这里是由喜临门独家冠名播出的《抓马疯玩2026》春节特别节目的预制直播现场，我是主持人你们的好闺蜜志胜，我是主持人芭比祝绪丹。大家应该也听出来了啊，咱们这个晚会啊，名字就很特别，叫抓马疯玩。祝祝，你对这个名字有啥自己的理解吗？其实我觉得很简单，平时的生活呢已经够严谨了，今天的任务就是放开胆子，开心的疯。好，在这里我们宣布，2026年抓马疯玩正式开放。哇！欢迎！大家好啊，我是黎明啊。宝哥也来了，宝哥。瞅你那损色，瞅你那损色。哦！哎呀！过年好！浓缩的都是精华。我是浓缩的都是精华的搭档。欢迎！我是今天 cos 海燕的那个高叶。各位现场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费翔。Hello， 大家好，我是今天晚上 cos 小魔女范晓萱的谢婷。大家好啊，我係華仔。相信大家看到我们台上的各位就已经知道，我们今天就是一个密集怀旧的一个主题，集齐大家40年的经典回忆，咱们的浓度堪称春晚回忆的一个压缩包。没错，这就是抓马疯玩的独家配方，别人创新，我们怀旧，而且旧的理直气壮，疯的独一无二。行了，各位，走吧。好，下去，你去准备，你去准备。好，不是，咱们主持一点功力都没有，一点功力没有，就是拉着嘉宾往下推，就直接这么就下去了。下去。各位可以先去准备一下了。费翔老师，您请。很高兴认识你，哎，喜欢你的歌曲。快下去！就是一般会歇一下，谢谢各位嘉宾，请你们这边走。我一会儿会，我现在好，谢谢各位嘉宾，感谢各位嘉宾的介绍。现在咱们这边请，单切一个镜头，好了，来。反正都疯了，那我们开场就要整一波炸的。那必须，因为开场是最难的，但是听说对于咱们这个嘉宾来说啊，不成问题。来，让我们用最疯的掌声欢迎酷毙了的魏大勋为我们带来疯玩震撼开场。
你好吗？卖掉了，卖了。继续。在实验室里做实验，倒了，反了，回。再一下快。他们回去了。朋友们，卖掉了，我们的气氛不能掉，还一波。哈哈。Come on!你在实验室里做实验，看看有没有不变的诺言。喜欢的时候就快点见面，不喜欢的时候就改天再见。快要到2000年，还有什么出现？只要开个 party，12点拍照片去留念。过一天变一天，爱情永不变，1000天1000年，一起过1000年。过一天变一变，爱情永不变，1000天1000遍，一起过1000年，一切放在面前，我走我想走的路线。Yo， 崩溃了，我真的崩溃了。过一天变一变，爱情永不变，1000年1000天，一起过1000年，一切放在面前，我走我想走的路线。过一天变一变，爱情永不变，1000天1000遍，一起过1000年，一切放在面前，我走我想走的路线。牛啊！谢谢我们黎明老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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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请医务人员上台了。说粤语。哎，我想问一下，咱们这个开场第一封真的是，大家说炸不炸？炸！谢谢，太厉害了，场子一下就整个就热起来了。那能带来快乐是我的荣幸。好棒！刚刚看得出来，大勋哥应该对黎明老师做了很多的研究。有啥你在这个模仿黎明老师上的心得能传授我们2招吗？有啥动作经典的动作可以教我们吗？比较经典的动作其实是杨迪呢？迪哥，潘叔，我们在后面后场呢，我们在排啥？提前上一下。干嘛？比较经典的这首歌的动作是哪个来着？他都没跳，让人很失望。应该是。好了，谢谢潘叔，谢谢潘叔，谢谢潘叔，我在后面，你现在不能说潘叔，我在后面备场呢，我这儿上去就做个那个。有什么动作能给我们分享吗？有这个舞前面有个比较经典的动作，那个时候这个黎明还没唱啊。不像，不像你来。哎呦我的妈呀！他这样可以了，1、2、3、4，2、2、3，来 ，OK 了，可以了。不 OK， 做的不好。行，我一会儿再 Q 一遍，你先下去。哎，那大勋，你有什么关于黎明的动作经典动作能跟我们分享？又来一遍。
好嘞，那我们谢谢大勋给我们带来的这个精彩的开场表演，谢谢。可以先安心下去看别人的演出了。好，哎，猪猪，你刚刚有没有听到一句熟悉的？有人在开始喊哥哥了。哎，我也听见了，刚刚有人在喊妹妹。那能是谁呢？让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欢迎杨迪、周冬雨，看国国妹妹过后喽！哦，我们这个小品不是四川的，这是东北的小品。什么？为什么要国国妹妹国后？上吧！你们搞清楚这是来自哪个地区的小品没有？开始了，哥。嘿，有船吗？哎，船来了！哥哥面前一条弯弯的河，妹妹对面唱着一支甜甜的歌，哥哥心中荡起层层的波，妹妹何时让我渡过你呀你的河？哥哥，你要把船过，先要对上妹妹的歌，妹妹的歌。不问花儿为谁开，不问风儿为谁落，问你带着什么来，为啥要过我的河？哎，刚刚明明听到有人叫。哎呀，这是杂交2号。高峰怎么还没到？这片庄稼应该打药。哎呀，已经来不及了，已经长虫了。哎，这是什么虫子呢？身上有白道，须子往上翘，一排小白牙，眼睛像灯泡。啊！吓死我了，这什么虫子呀？你往哪儿看呢？对不起，我以为你是虫子。你才是虫子呢！哼。你是来接人的不？啊，我是来接农科站的高峰，到我们那儿去讲课。好嘛，这就对了，我上船了啊。哎，你们看他长得像吗？哎，你下来，我不是来接你的。你说什么？哈！哎呀呀！哎呀！帮我一把！哎呀呀呀呀！哎呀，谢谢。我让你下去，你就得给我下去。哼！怎么回事儿？啊？你是来接高峰的是吗？对啊。我比高峰差吗？你说呢？差多少？差多少？就差这一杆子。哎呦！哎呀！你这姑娘怎么这么不讲理呢？拿杆子杵别人。我是来接高峰的，你凭什么上船？你是来接高峰的，我就是高峰，我为什么不能上船？土里土气那样，咋看咋不像。你把话给我说清楚，我哪儿不像高峰？高峰比你强百套啊，科技兴农，呱呱叫啊。我看你有点儿不会夸呀，呱呱叫的那是蛤蟆呀。好了，音乐停，因为我们就学到这儿。哎呀，我感觉你特别喜欢高峰，看来高峰是你心目中的偶像。我实话告诉你吧，我是不知道他有没有对象。如果他要是没有对象呢？他要是没有对象，我就不把他当成偶像了。那你把他当什么？我当什么？把话说清楚，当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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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当对象你管得着吗？你笑什么？你要说话算话。当然了，我当然说话算话。那好，我现在正式向你宣布，高峰就是我，我就是高峰。我不信。怎么不信呢？看来我不拿点真玩意儿给你，你就不相信我是谁？给你展示一下我最近刚培育的四四方方大西瓜。
稍等，好，稍等。嘿，哎妈呀，打错了！哎，我的照片怎么到你手了？你忘了，你们村子里面闹鸡瘟，是我给你开了一张药单，你给我写感谢信的时候，里面加了一张照片儿。那你真的是高峰？我如假包换，我就是高峰，实在对不起，实在抱歉，我不是你心目中的偶像，让你大失所望。我失望啥呀？不就是因为我，矮，它不是缺点。你说出来了已经。我只是矮，它不是缺点。啊，秤砣小，压千斤。你再想想，那个胡椒小，它辣人心。说得好，这话我爱听。雷锋同志个不大，可他的精神传天下。董存瑞个不高，关键能举炸药包。朋友们，科学认为，凡是浓缩的都是精华。哎呀，那我刚才对你那样，你不会生气吧？肯定不生气。那就上传吧。好嘞，上传。待会儿。咋了？那你刚才说的话还算数不？我说啥了？说啥了？你忘得倒挺快。你说如果高峰没有对象的话，你就给他当对象。哎呀，人家那不是随便说说吗？妈呀，这就说话不算话了。行，那我也说话不算话，我也不去你们村了，走了。哎呀，你回来！我还没走呢。还有什么事儿吗？上传吧。有门儿来喽！哎呀，哎呀！哥哥牵一条弯弯的河，妹妹对面唱着一支甜甜的歌，哥哥心中荡起层层的波，妹妹何时让我渡过你呀你的河？哥哥，你要把河过，先要对上妹妹的歌啊，妹妹的歌。采一朵水莲花，妹妹送哥哥。悄悄话儿悄悄说，甜甜蜜蜜洒满河。感谢迪哥和冬雨带来的精彩演出，谢谢。来，之前冬雨说跟迪哥长得像，这么看来，哥哥妹妹都叫上了，两人不会是亲兄妹吧？我们在这里面是爱情。对，我们展示的是一段淳朴的爱情。喝到了，真的是非常的棒。你好没有灵魂啊！说这话的时候连看我们都不敢看一眼，磕到了，非常的棒。那你们合作下来是怎么评价对方的表演的？肯定是合作非常愉快，因为这个对我们来说都是小事儿，小事儿。对。小事一桩是不是？对，还是有一定的压力。是，其实我们觉得用致敬来说不太行哈，是，我们都不配说致敬，因为我们确实这个能力有限，但是我们真的很爱这个小品。过河是我小时候最喜欢的小品，是的，还有我的家里人也喜欢。反正这次合作还是很愉快的，毕竟我们就是彩排的时间比较仓促，今天比较分身乏术。对，他后面还是另外2位巨星的搭档。我后面还有2个节目，咱们10个人凑了一台春晚，你说难受不？好，谢谢2位，谢谢。其实我和迪哥还有个特别的礼物想送给大家，喜之郎果冻。是的，来，过年了，想给大家送上我们最喜欢的这一款喜之郎喜庆年年礼盒。新的一年，祝大家喜事连连，喜上加喜。在这里一定要给大家再跳一支舞，好不好？喜之郎的舞蹈。喜之郎果肉果冻。休闲娱乐来一个，欢庆时刻来一个，开心时刻来一个，全家欢聚来一个，喜之郎，
一个非常有爱、适合新年的舞蹈送给大家。新年让我们一起吃喜之郎果冻，新年喜自来，来大家都吃起来。新的一年，我们一起吃喜之郎果冻，祝大家喜气年年，喜上加喜。现在进入的就是我本人最期待的互相伤害的环节了，因为今天咱们台下的坐着的观众都有点特殊，因为他们全是我们的同事。平时是不是有很多话想说呀？今天给你们一个合理泄愤的机会，咱们接下来就可以吐槽自家的艺人。咱们只有一个原则，就是狠，好不好，朋友们？越狠越有奖。谁吐槽到最扎心，惊喜大礼包就会给到他。哎呀，柱柱，我现在忍不住要走到这位朋友身边，他高高的举起了你的名字。哎，我们的这个流程不是这样。没事，直接来吧。柱柱，平常最让你受不了的点有什么呢？最受不了点就是太美了，我每天看那张脸我都受不了。哇，马年拍马屁，越拍越给力，越拍越给力。我很好奇啊，咱们柱柱在私下里最真实的状态，你能给大家用一个词儿来形容吗？有了 bug 的 AI。就是他只能干一件事情，他在干那一件事情的时候，如果就是他没干好，他就会一直想着，然后旁边人跟他说他就听不见，就很多人会误会他。在这里紧急给大家公关一下。但是如果现在给你一个机会让你跳槽，你有心仪的对象吗？我天，我直接转行，我只到这儿。你就只跟着柱柱，只到这儿。哎，你虽然不想跳槽，但刚刚你这句话，好想把你挖过来呀。那我问问智胜团队的人吧。智胜哥哥经纪人今天有事，我是来代班的。我团队的最大的问题就是流动性特别强。经常换，还有一些人经常请假。特别姐姐虽然有事，但是她给我留下一段话。她人不在还要吐槽？照着念呀。来，我听听。第一条。第一条有几条呀？建议不要再暴露服装价格了。我上春晚的衣服200多，那不都是他给我花钱买的吗？第二条，哥哥对自己的脸好一些，多给化妆师老师一些时间展示他的化妆技巧和补妆机会。20分钟真的不够发挥。哇，感谢佩佩在离职之前对我发表的这些吐槽。就是说我们姐她每次那粘睫毛太多了，天天粘时间太长了。真的，我们女生就是要粘20分钟。我粘睫毛，你粘了眼睛也能跟我一样大。所以说你大概需要多长时间呢？这个20-30分钟吧。哇，我化完妆了。哎，这位哥哥，周琦希望他改掉的一个习惯。他越着急越爱上厕所。那你希望他怎么改呢？就是稍微憋一会儿。稍微憋一会儿。哇，哎，给这个哥哥的脸一定要打码，因为他离开周琦，他真的找不到其他的工作。现在允许你们集体跳槽到隔壁团队，你会去哪个艺人？为什么？就是我们刚开始研究的时候，说是去那个付航老师那边。真研究过，还真认真研。对，我们私下研究的意思就是之前的确做过深入的探讨和调查。就是因为付航老师我们在一起化妆嘛，他可能40分钟半个小时就完事儿了，但是我们得1个半小时。
但是呢，我刚才听志胜老师说20分钟，我先这边更好，时间还能缩短一半。我要纠正一下，付航老师化妆时间是19分钟，比徐老师还要快说1分钟。对，因为我那1分钟在准备春晚，马上变得不抢手了，是不是？航哥我们都知道他在舞台上非常的有活力，你能用1个词儿来概括他的真实的状态吗？付老师其实是个 I 人，艺人都是表象。你自己希望他改掉身上哪个小的不好的习惯？没有，也没有，就希望他现在做真实的自己。对，太好了，谢谢您。好，谢谢徐老师，谢谢。哎，我还有一个想问的。啊，您问。如果用一个词形容你们家艺人私底下最真实的状态，你会用什么词呢？付老师其实是个 I 人。问过了啊！问过了啊！对不起，能不能听一下别人讲话？那再来一个，如果给你个机会让艺人改掉一个习惯，你会觉得是什么习惯呢？这个如果我刚刚回忆了一下，刚刚也问过了。有了 bug 的 AI。对。他这个记性是不是平常也这个？这段掐掉。这段掐掉。哎，柱柱的团队，你最想吐槽他什么呢？柱柱的团队，我现在也想说2句。这位是王哥团队的吧？如果用一个词形容你们家艺人最真实的状态，你会觉得是什么词呢？幼稚。宝宝，现在王哥天天跑步，你开心吗？开心。希望他坚持吗？哎，你问题倒挺多的，这一趴是你想出来的吧？啊，那我倒是问问你的团队好不好？那我们这样吧，我们就不问团队了，我们问问本人怎么样？我感觉本人的答案应该更直接有效。高叶姐啊，如果你希望你团队改掉一个习惯是什么呢？月富贵花，月结冰花花。我希望我团队改掉一个，就是如此的浮夸，好不好？好嘞，来大家咱们来想想，到底是哪家吐槽的最狠呢？你家。好嘞，那么我们有一个离职的礼物要送给他们哟，来吧，把这个离职礼物发过来。这是我们的流量密码，朋友们，谢谢。好嘞，那我们继续看节目啦。那么接下来呢，这个节目也是我们最期待的节目之一。它叫做健康歌，也祝大家新的一年里感情要健康，生活要健康，身体更要健健康康。让我们欢迎谢可寅、杨迪带全场一起抖抖手啊，跺跺脚。来，开始了，跟着爷爷一起做，1、2、3，做3圈腰，3圈脖子扭扭，屁股扭扭，早睡早起，我们来做运动，抖抖手呀，抖抖脚呀，请做深呼吸，学爷爷蹦蹦跳跳，我也不会老。爷爷，你看我练的怎么样啊？怎么样啊？天6点没了。没比那个花钱买补药，不如那个天天来练操，成天去喝减肥茶，不如蹦蹦跳跳跳一跳。祝福大家新的一年里开开心心，2025好的不好全都忘记。Come on， Let me fucking New Year， 我们跑出了野马，冲出剑，不得停了。Come on， 让嘻哈你好，最近拜年过什么生祝福你。小朋友小朋友记得早睡早起，多运动运动，多得点牢记。做3圈腰，3圈脖子扭扭，屁股扭扭，早睡早起，我们来做运动。抖抖手呀，抖抖脚呀，请做深呼吸，学爷爷蹦蹦跳跳，我也不会老。听到这首歌的时候就印象也深刻，当年我也觉得传唱度是非常高的。它真的会勾起你现在已经可能也许忘掉那一年或那个时期的回忆。
就经典，它是经典，是有道理的。我恭喜你发财，我恭喜你精彩。最好的请过来，不好的请走开。哦，礼多人不怪。哇！恭喜发财！完了！我轻轻地告诉你，天上的星星在等待，给你我的欢笑，我的祝福，生命阳光最温暖。不要问我太阳有多高，我会告诉你我有多真。不要问我星星有几颗，我会告诉你很多很多。哎呀，每年春晚啊，精彩都不仅仅是在舞台上，也包括咱们的观众席。大葱啊，对，哥，就这些年货呀，我后台一麻袋呢。那后台演员看见了都说，孩子自称聪明啊，来春晚直播带货来了。有一年啊，我打开红包发现里边什么都没有。我说妈，今年这个钱压得这么碎呀！你可以鼓掌。好赞啊！这汗都出来了。瞅瞅，你这完蛋的玩意儿，到家门口了咋还打退堂鼓了呢？海燕呐，咋的？我跟你说，也就是我伤了点气，我的心呐，咣咣的这个跳，哎妈，多完蛋呢！你怕啥呀？不就相个亲吗？你这么的，你给他来首高尔基的诗。在苍茫的大海上，狂风卷起着乌云。海燕呐，你可长点心吧！海燕呐，你可长点心啊！咱们接下来这个节目可了不得了！哇，我真的很爱。主演的阵容堪称咱们今天晚上的劳模天团。劳模天团。首先，男主是今天晚上已经3度登台的晚会定海神针杨迪，女一和女配分别是今晚2度亮相的演技实力派高叶和周冬雨。有请3位带来打工奇遇，欢迎。啊！音乐停，音乐停，音乐停！怎么还是这个音乐啊？呀！你好歹换身衣服吧你！啥意思啊？导演组说我就3句台词儿，不用换。行。朋友们，今天咱们太后大酒楼开张，招聘慈禧当跑堂，这找了37个老太太都不像。不知道这38号怎么样？来吧，传38号。好嘞，38号到。来了。嘿，这老太太够精神的呀！来，你愿意在我们酒楼打工呀？愿意。我到您这打工啊，我不为赚钱，为的是学习这开酒楼的经验。哎呀，不为赚钱可太好了，录取了。来吧。
让这老太太开开眼。来来来，老人家，你看看这是啥？这是啥？宫廷玉液酒。皇上喝的？对呀。我能闻闻不？来。香吧？像二锅头。它不是像，它就是那个二锅头兑的水。多嘴。什么二锅头兑的水呀？在咱们这儿呀，这就是宫廷玉液酒。那这得卖多少钱一杯呀？180。这180块啊！哎呀，老太太，在咱们这儿就得多学着点儿。来来来，再给你看看这道菜。这是啥菜？群英荟萃。这皇上吃的啊？那这白的是白萝卜。什么白萝卜？在咱们这儿就不能叫白萝卜了，得叫宫廷啊白萝卜。那这绿的是宫廷青萝卜。那这红的是宫廷水萝卜。那这黄的我认识，是宫廷胡萝卜。哎呀，太聪明了，宫廷胡萝卜。那这么一盘萝卜得卖5块钱吧？哪儿呀？80。哎呀，这盘萝卜就卖80，那得多大一盘萝卜呀？哎呀，萝卜，别萝卜了，在咱们这儿就不能叫萝卜，得叫群英荟萃。群英荟萃，你这就是一盘萝卜开会，还群英荟萃。什么萝卜开会？犟嘴！你是总经理，我是总经理啊。那你是？还想不想学了？想学就得按我教的做。你呀，得呼着点小曲儿，把这些词儿啊都给我唱出来。这样的话，咱们能多赚点钱。那你要说唱啊，那就更没问题了。你能唱？我能唱。老太太，你可别光说不练呀。别耍嘴呀！我要是耍嘴，我是个棒槌。宫廷玉液酒，180一杯。哎，这酒怎么样？你听我给你吹啊吹啊吹！哎，瞧我这张嘴呀，1杯你开胃。我喊了一声美，2杯你肾不亏，哈哈，还是美。3杯5杯下了肚。保证你的笑脸啊，怎么样？哎，白里透着红啊，好，哎，红里透着黑不溜秋，哎呦，绿了吧唧，什么词儿啊？蓝弯弯，紫不溜兜，粉嘟噜里呀透着那点美。你可把我吓坏了。哎，这酒怎么样啊？这酒真是美啊美呀啊美呀，美，太美了。其实就是那个二锅头兑那个白开水。怎么把实话给唱出来了？我这嘴秃噜了。你应该这么唱。你看这道菜，群英荟萃，要你老大是一点都不贵。过来看一看，吃过尝一尝，吃到嘴里特别的脆。如果你不相信，你尝一口脆不脆？我吃了一口放在嘴里，确实它有点脆。为什么这么脆？为什么这么脆？我现在问问你，它为什么这么脆？它怎么就这么脆？它就是一盘大萝卜啊！又把实话给唱出来了。啊！您喽都听清楚了？给谁打电话呢？哎，好，清楚了就好。谁？物价局。哎呀，这个物价局，这老太太。走四方看一看，尝一尝，迷迷茫茫，一村又一场。哎，刚才开玩笑的啊，开玩笑的物价局。谢谢。
谢谢迪哥。哎呀妈呀！大家看着开心不开心？开心。最厉害的是大家都会唱对，那一段的时候，这就是经典的力量。真的是，迪哥今天果然是真的劳模了。我好像生病了，嗓子好痛。让我们下来吧。啊，可以。好的，好的。不是我，因为我们开始定的那个位置是这个。是我犯错了啊！你犯错了，我犯错了，柱柱纠正你了。对对。我们总共4位女生，迪哥今天跟其中3位都有作品，开心吗？挺开心的呀，就很丰富。那跟谁最开心呢？啊？哦。有什么开心不开心的，都很烂。没有，开玩笑了。好一个反向端水大师！哎，你弄啥嘞？你主持人是不是应该要听一下别人说话啊？你管我这是我们的主持风格。好了，那么3位真的是因为合作了这么多的舞台，辛苦啦！谢谢。就完事儿了。啊？我还没说完呢。哦，那你继续。你说哪个嘛？没有，我自己想发挥一下。哦，你要发挥，我们来听一下。就是小的时候，我跟我那个爷爷奶奶一起看这个小品，我真的超级喜欢这个小品。你会唱这个吗？我会，基本上你们的台词我都会。来，你试一下，你来唱一下宫廷御酒那边，预备走。宫廷御宴酒，180一杯，这酒怎么样？听我给你吹啊吹啊吹，瞧我这张嘴呀，一杯你开胃，我喊了一声美，2杯身不亏，哈哈还是美。3杯4杯下了肚，3杯5杯，终于逮到了，终于逮到了。前面一直唱对了，我很不开心，终于唱错了。但迪哥终于实现了跟所有女嘉宾都有合作的这个成就了。我现在能选出跟谁合作最不开心了。对，也特别感谢冬雨。他干嘛了？他在这个小品干嘛了？我们主持人就是要面面俱到，好一个反向端水大师。这是我的词儿，我发现了，也不知道啥时候结束这段访问。好嘞，好嘞，好，我们还要战斗。谢谢3位，谢谢。太棒了，谢谢。好了，能下去了吧？能下去了，快逃！哎，智胜，新的一年有什么健康秘诀吗？要我说呀，秘诀可能就是咱忙活1天之后，要把自己扔进一张懂你的床。哦，那时间刚好，接下来进入我们的整点广告位时间。智胜，哎，来了，来试一下我们的喜临门白骑士 Plus 床垫，特舒服。你不是前几天坐高铁腰有点难受吗？你躺这儿试试。哎呀，躺下，你说整个人浑身就突然松下来了，而且你看，哎，这个腰刚好被顶住啊。一点都不悬空，而且腰和背啊，正好都被托住了，托举你。对，就是这种感觉，这支撑感在腰部杠杠的。好了，我现在感觉自己整个人又充满活力了。所以说啊，过年回家最好的礼物，可能就是这么一张让你安心睡眠的床垫，能让你彻底放松的才是家。祝大家新年每晚都能睡好觉，每天都有满血状态。2026大喜临门！耶！
这咋的？大过年的怎么还叹上气了？我是在感慨，当我们在这儿又抓马又疯的时候，我们避风塘还有一位小蜜蜂没有办法跟我们一起疯。有吗？这不都到齐了吗？王朵，王朵是不是？都忘了呀，大家。不过啊，听说他被我们派去了我们的杭州分会场，让我们来连线抓马蜂王2026杭州分会场。Hello， 家人们，大家好，这里是杭州分会场。今天是新春佳节来临之际，我在这儿呢为大家准备了一个小小的表演。大家也都清楚哈，年夜饭对于中国人来讲是至关无比的重要。那么今天我的表演是有关于魔法的表演，在这里为大家献上一桌丰盛的年夜饭。好，剪辑的痕迹好重啊！奇迹。变一些盒饭出来。哎，一桌丰盛的年夜饭。那么我呢，也借此机会在这里跟大家拜个年，祝大家过年好。希望我的表演你们可以喜欢，谢谢。能不能让导播把这个全都剪掉啊？哎，这是怎么做到的呢？我刚才看了很久，没有盯出任何破绽。真的，我只看出了一个非常明显的剪辑点。咱们接下来继续看咱们这边的没有剪辑的节目。接下来这位嘉宾是今天晚上唯一还没有表演的终极大佬，听说他带来了一把火，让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欢迎王传君，我们一起火！大家晚上好，我是费翔。谢谢，爱你们。我虽然欢喜，却没对你说，我也知道你是真心喜欢我。一把火，熊熊火焰温暖了我，你就像那一把火，熊熊火光燃烧了我。了我，你就像那一把火，熊熊火焰温暖了我。谢谢大家。Thank you。
谢谢大家。再来一遍，再来一遍，我曾经满怀疲惫，回来却空空的行囊，那故乡的风和故乡的云，为我抚平创伤。大家说这把火烧得旺不旺？哇！这把火好烧啊！今天军哥用最后一个舞台，不对，等一下，哎，我们看那边就真的好好的夸一夸。哦，好夸，会夸的，会夸。那我把这句说完啊。今天军哥带来的最后的一个舞台真的是非常的炸。感谢军哥给了我们出现了很多状况的草台班子的舞台最完美的句号，谢谢军哥，也感谢我们今天所有带给大家欢乐的演员们，谢谢大家，谢谢。那么现在所有人都要注意了，快，马上！我们新年最重要的东西是什么，朋友们？倒计时。对，那么咱们有请所有的朋友们都上台吧，我们要倒计时啦！欢迎回家。您好，欢迎回家。您好，你们好，都看过你们的表演，非常棒。您好，老师。非常大的喜欢你们的表演。您好，高女士。你好，你好喜欢你的表演。我只是用我的生命在歌唱。好，咱们大家先稍微收一收对于王传君老师的喜欢，我们接下来真的要倒计时了，朋友们。停，手里的花生、瓜子通通放下。好像真的没有花生瓜子，吃的实在是差不多了。咱们现在整整齐齐的都到台上来了，请每位小蜜蜂握住身边人的手，和我们一起倒计时，因为还有20秒就到今天晚上的10点55分。我们要等到12点是吧？站在台上，站1个多小时啊！我们现在开始倒计时，2789，2788，因为我们相信每一个时刻都是最重要的时刻，所以说我们在随时随地都能倒计时，是的，对吧？那么我们今年就把大家没有吵赢的架，没有写完的周报，没抢到的红包，没减下去的肥，全部都放下，只管跟着我们大声倒数：10、9、8。等会儿。跳！等会儿，要配合朋友们，撕一张，大家喊一下好不好？咱们每个人一人撕一张，撕一张哈。来，朋友们，10、9、56了，朋友们！哇！时钟既然走到了最重要的10点56分，咱们手拉着手一起走过了人生中非常非常重要的1分钟。你说的对，全体注意，还不到3场的时候，我们还有个保留节目，一定不会冷场。好，抓马不是线，疯玩才尽兴。今夜我们都当了一整晚快乐风民，
现在我们每个人送大家一句掏心窝子的新年祝福吧。好，那我们就从大家非常喜欢的费翔老师开始，怎么样？祝大家马年马到功成，一马当先，马上火！祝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阖家团圆，谢谢。祝大家幸福美满，身体健康，恭喜发财！祝大家财源广进，财源广进，财源广进！祝大家马上幸福，马上开心，马上有钱！我身上有老虎，祝大家马年做事儿不马虎。祝大家年年有今日，岁岁有今朝，马到成功。祝大家马年大吉！祝大家考试上岸，永不加班，工资暴涨，奖金翻倍。最后，希望大家工作的时候都能杀疯了，恋爱的时候甜疯了，身体健康美疯了，每一天都爽疯了。2026抓马疯完到此结束，祝大家新年快乐！难忘今宵，难忘今宵。无论天涯与海角，神州万里同怀抱。共祝愿祖国好，祖国好，共祝愿祖国好，共。李哥往前，往前。非常浪漫。那个烟花蹦起来的时候，在天空中就炸开，哇，太浪漫了。一回头，粉色的烟花，哇，真的是那一瞬间就是鼻子有点酸，你不知道为什么想哭，但是就是很感动。新年快乐！那一刻就感觉自己就小了好多岁，就像个孩子一样，脑子里就俩字儿，就是开心、幸福。过年了。过年永远是大家情绪最能升温的一个时刻，因为在这个时刻，所有人都卸下了自己一年的防备，去享受生活，去感受生活，去认真的体会和大家在一起的这种感觉。新年快乐！突然感觉真过了一个年，这一年你所有的付出，成也好，败也好，你的辛苦，你的喜悦，在我的脑子里面像幻灯片一样，那刻我觉得是属于我自己的。新年快乐！新年快乐，朋友们！新年快乐！这是第一次这样的场景跟大家一起过年，还是挺感谢节目组，觉得很难得。
非常有意义，也是非常温馨的，心里有一点点小感动。我们合个影吧，来来来。新的一年我们一定要都好，一定要越来越好。避风塘 Sugar。我叫高小叶，冷少，还双手插兜，显得你很帅似的。想要找一个什么样的女嘉宾？我会喜欢跟我互补吧。我第一眼看到你的时候就已经沦陷了。你做的饭只有我能吃第一口，我做的饭只有你能吃。太好看了，你这太有才华了吧！听听你的故事，比较期待跟你的故事。你刚刚都笑成那样了，你是不是要嫁给我了？你在干什么？长这么大从来没有2个男人为我这样做过。你是觉得我这个30多岁有点老了？我前女友打来电话了。你让我看透了爱情。Solo 来了之后，我的感受完全不同。我先走了。我好难过啊。假如恋综真的有剧本，请2位担任预制恋综总导演和总编剧。我喜欢那种类型的片子，让他们的冲突激化一点，让他们来个3女争1男。怎么这么简单？真实的情况是这样吗？总之别让我拍到你2.0。冬雨必须说个到，你们俩折叠了。都别想跑。魏大师，哎，稍等稍等。我不知道为什么出现我的自拍视频。年轻人吃点亏怎么了？并不能给迪哥调成挤压。我下去，我下去，我下去。含水唱歌。朱玉丹终于下手了。跳行了，他俩是完全不看词儿。过新年穿新衣，王小天来帮孩子穿衣服。啊！我不行，我不行，跑了，跑了！你不想穿可以直说。过去了。我就简单的说2个。希望大家呢越来越好，身体健康，万事如意。来，开始！2.6恭喜发财，身体健康！2.6，我们所有人聚在这里，一起走到2022年，大家一定要发财！周五晚高峰，每周五中午12点 ，SVIP 用户提前看上下集 ，VIP 用户抢先看上集；每周六中午12点 ，VIP 用户抢先看下集；非会员每周日、周一12点可免费观看。SVIP 用户每周六、周日加享精彩衍生节目，每周六中午12点，周六晚高峰不停，看小蜜蜂们番外日常疯狂加码。每周日中午12点，想你的风吹到了周日，看避风塘成员专属爆笑接力游戏。VIP 用户周日加享明星专访互动，每周一至周四超疯微博花絮等你来。一半睡着一半烟，静静度过每一天。每天习以为常，匆匆忙忙，都忘了享受阳光。没有力气疯狂，来一点糖，然后冒险一场。放肆吧，无所谓，别苦脸愁眉，去就算 one day， 快点 play。周五晚高峰，我疯狂在做梦，玩到5分钟，我头脑嗡嗡嗡。周晚高峰，别紧忙放轻松，
电视看优酷，就用酷喵 TV 畅享大屏好内容。上微博参与周五晚高峰观后感话题讨论，和微博网友一起分享你的节目观后感。更多精彩内容尽在新浪娱乐、微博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感谢独家社交媒体平台微博首席合作媒体新浪娱乐、微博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